Hello， 大家好，欢迎来到苏说。那我这几天呢，在浏览网页的时候啊，在这瞎刷的时候呢，看到了几个让我非常非常蛋疼的言论，就比如说这个，还有这个。那对于觉得早泄在进化上是高级的这帮傻十三们，我只想对你们说 ，Funny mud pee。那么在今天这个视频，我就从进化心理学的角度告诉你们，你的早泄在进化上是极度低级的。那这帮傻十三的第一个论点就是，那比如说动物或者人类在野外交配的时候，那会不会被天敌攻击啊？会不会被什么狮子老虎就吃了呀？那这个就是纯扯淡，是吧？第一呢，是人类呢不走独居的路线，那不像老虎，他自己一个人生活一辈子。人类走的是群居的路线，从我们从非洲走出来开始，我们就没有采取过独居的，或者说那些独居的人都被吃光了。那所以能够活到现在，能够把基因传递到现在的这些人，都是走的群居的路线。那在群居的时候，那比如说人类一个人的时候，那可能非常的脆弱，对吧？但如果你形成了一个村落，或者是就算是一个小的部落，那人类都是最顶级的掠食者。你像连什么猛犸都能够猎到，那人类就是最高级的掠食者，而且在一个群体的时候，人类基本上没有天敌。那所以说，这帮傻十三的这个论点的根本就是不对的，因为人类没有这个担忧，或者绝大部分时候人类是没有这个担忧的。这个就跟婴儿的啼哭是一样的。那很多人说，哎，婴儿那哭声音那么大，那这玩意儿是不是就招天敌啊，什么招狼啊，什么老虎，什么狮子狗，什么来吃。但是呢，同样的道理，你要是独居的时候，那可能是比如说你就和你媳妇儿俩人，那可能你一个人打不过一只熊，对吧？但是你如果生活在一个村落里，如果你生活在一个部落里，我们人类聚集在一起，那么人类是不需要考虑，至少在绝大多数的时候是不需要考虑面对天敌或者是出声了引来天敌的注意这个事儿。那还有一点呢，就是不管是我们的比如说心理不同的心理机制，我们的情绪，我们的神经的连接方式，都不是为了独居而发展出来的。我们这些不同的机制啊，心理机制，都是为了让我们能够更成熟的、更成功的，在一个复杂的社会结构里生存而进化出来的。那比如说，为什么人类能够识别不同的脸？每一个人我们都能知道，哎，这俩脸不一样。那这个里边有很多很多的神经方面的，比如从视觉神经到怎么去察觉不同的眼睛的比例，各种各方面的东西，才让我们能够成功的、精确的去分辨每一个人的不同的脸。但是很多时候，比如说你看狗，或者是你看一个很遥远，看一只鸭子，那这个时候你可能不太能分辨出来，因为这对我们没有任何意义。但可能鸭子之间能够分辨出来啊，这我不知道。但是呢，至少对人类来说，我们的所有的这些都是为了群居而进化出来的。那我反驳这个傻十三的观点的最重要一个依据呢，就是我们丁丁的形状。那我们人类的雄性啊，男人之所以会进化出这样形状的丁丁，根本的目的在于蹦出竞争者的精液。那比如说这个形状，你看这个头啊，之所以有这个结构的根本，就是因为在抽插的过程中，你能够把已经在女性性器官里的你的竞争者的精液蹦出来，而阻止他们再往里进。那这个形状就已经能够100%的证明你时间短是不好的，
为什么呢？这太好理解了，对吧？你抽插的过程中，你时间越长，你能够，那你成功的蹦出你的竞争对手的精液的可能性也就更大，这个很好理解吧？就像一个水泵，你不断的蹦，那你可能越蹦，那里边可能存在的残留就越少。那这就是为什么男人如此在乎大小以及时长的关系。那这很好理解吧？通过咱们刚才说这个机制，那你越长越粗，那你的成功的几率就越大，成功把对手的精液挤出去的几率也就越大。那同样的时长也是一样，你运动的时间越长，那么你更有可能刮出对手的精液。那么对于女人来说呢，当然了我不知道，因为我不是女人，但是呢我觉得丁丁的大小对于女人来说并不是那么的显著，当然了肯定也重要了啊，你要是就这么大肯定也不行。但是呢相对于男人来说，我觉得女人并不是那么的重要。为什么呢？因为这个对于从生存和繁殖的角度以及进化的角度来说，对于女人是没有任何意义的，因为她们不需要承担这个比如说刮出对手的精液的这个作用。那所以只要别小得太离谱，我觉得相对来说它的重要性没有男人想象的那么重要。但是对于女人来说，时长或者坚持的长度是非常重要的。为什么呢？因为只有当一个男人健康强壮以及有足够的雄性激素的时候，而且还有足够健康的心肺功能的时候，他才能够坚持足够长。那这也是为什么你要是30秒，那这个女人不会有快感，对吧？我觉得可能有的女人有啊，但是我觉得绝大多数女人都没有。那么这其实呢，就从进化的角度来说，就是一个女人筛选一个强有力的配偶的一个机制。当然这只是我的猜测啊，但是你可以这么想，你一个30秒的男人，那这个女人很清楚的知道这个男人不行，对吧？那这个男人他的身体不强壮，他的基因至少在那个时候也不是很好。那么所以说从这个整个身体或者是快感的程度来说，那这个女人就不会得到很多快感。那如果一个男人能坚持15分钟、20分钟甚至更长了啊，更长可能不太好了，但是呢一定的在一定，那至少30秒肯定是不好的，比如10分钟、20分钟之间，那么这个女人更有可能获得性高潮。那这个就是一个非常天生的奖励，对吧？那很自然的这个女人就会更加的，至少在这个层面，从纯快乐的角度来，身体的愉悦的角度来说，那就会被这个更强壮的男人所吸引。那当然了，人类的整个的择偶啊、繁殖啊，这是一个很复杂的，那不单单是这个身体的强度，比如说社会的地位啊、财富啊，这些各方面情绪的成熟度都是。那但是呢，在我们比如说100万年以前，对吧，那这个肯定是一个非常非常重要的标准，这现在也非常非常重要，对吧？那一个比如说夫妻生活非常和谐的一对儿，那他们的各方面研究都已经证明了啊，他们能够存在的时间比那些不和谐的要长很多。那还有一点呢，就是咱们现在当然有这个法律的保护，一夫一妻，对吧？一个夫人一个妻子但是呢多人运动，那至少前几天，那对吧，罗志祥还刚刚才爆出来，这个并不是很罕见的一个事儿，对吧？那在多人运动的过程中呢，这个机制就很重要了。你要把竞争对手的，比如说跟你一起多人运动的男的的精液刮出来，那你自己才有更高的几率让这个女人受孕。
而且呢，比如说在那些比较动乱的地带，比如说战争地带，尤其是那日本侵华，咱都知道，对吧？那这个暴力的性行为非常的常见。那这个时候呢，谁跟你玩这个讲什么道德这些，就是直接上，对吧？那在这个时候，能够坚持的长的男人，那咱不说对不对啊，当然这是肯定是不对，但是从纯生物的纯动物的角度来说，你时间越长，那你很自然的就能够更有可能使这个女人受孕。那在你只能就坚持30秒的时候，你为什么会这样想？这个在心理学上叫做 rationalization， 合理化。这是一个很典型的自我防御机制，保护。那你真正在做的呢，是在保护自己的情感，保护自己这个羸弱的自尊。作为一个男人，你很清楚的知道这是不好的，这是不对的，你自己感觉没有男人味儿，你自己感觉不够的雄壮，但是呢，你又没法接受自己这一点，你又没法接受自己哎不行，对吧？那所以你就会，你的脑子很自动的就找各种各样的借口，找各种各样的，在各种地方找各种资讯，然后再放到一个看似合理的系统里来告诉自己，啊，其实我没事儿，其实这是进化成高级的，其实我比那些能够坚持10分钟、20分钟那些男人都高级。但是呢，对于这种人，我只想对你说 ，Funny mud pee， 好好的他妈的面对自己，好好的面对自己的问题，有这问题不可怕，因为呢，你可以改变自己。如果你没有什么生理上、器官上的变化的话，这不是问题。而且我相信，可能每个男人在，一生中的某个时候都会可能有这个问题。那真正的问题在于，你不敢去面对自己的问题，你不敢接受真实的自己。那么，你要是在那继续骗自己，你每天继续在那告诉自己，哇，我操，我这个早泄在进化上是高级的，我这是牛逼的，那你这一辈子也改变不了这个，那你一辈子也不可能感觉到自己是雄壮的，是个男人，对吧？你自己很清楚这一点。那所以说，你有这问题，别在那儿自欺欺人，别在那儿骗自己了，行不行啊？做个爷们儿 ，be a man， be a man， do the right thing。你每天去跑5公里，你跑1个月，你跑3个月，你看看你自己有多少改变，对吧？与其在那儿自欺欺人的骗自己，还不如用你自己的这个对自己的不满去做点对自己有用的事情。